嘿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是 Google 美食家系列。好，因为今天是朋友带我们来吃一间那个五颗星哎，你来怎么找的？就看到五颗星这样子，不知道，就是觉得蛮好吃的，然后来吃吃看。他们吃过啊，我对我来说就是五颗星试试看。然后今天呢，我要吃这间叫做青青好浓食的，它就在说那个北埔老街入口而已，超方便。它这边就有停车场，停车场一转过来就到了，超方便。吃完就直接去逛老街，看一下门口菜单，价格哇，不错不错，拍下来。店内的环境，店内的环境。有儿童椅哦，椅子看起来很舒适哦。所以有卖一些伴手礼，你要买一点来试看。一来就给你一个壶茶，茶杯也非常的讲究哦。拍一下菜单，这个是他合菜的菜单。哦，我说想要喝冰的，老板马上帮我弄一杯冰的，也太爽了。那我们刚刚先点菜了，然后呢，点菜，他那个我们点他那个合菜的菜单，然后他上面的东西都可以玩，因为我们今天哎有人哎他是不吃猪肉啊，我刚好我最近也是基本上一个月都没有在吃猪肉了，所以我们就都可以把它换成哎这个同价位，比如说啊猪肉它有300多块，那你可以换一个蛋啊一个菜，然后去补差价就可以了，其实超方便的。小贝贝，看起来煮的不错哦，菜来的超快，冷泉油鸡，做了这个鸡酱哦，看起来很好吃哦，客家特色。九层塔蛋，九层塔，这个是鸡酱高丽菜，上面有鸡酱，然后酱油，好吃，推荐推荐的。客家小炒，看起来好好吃哦。时令蔬菜，这个是他那个菜单里面的。合菜里面的，就是合菜送的，不是送的糖，是合菜里面的糖，其实还蛮多东西的哦。然后这个是凤梨虾球，我们帮小孩点的，就是用换的。下次再，那试一下这个鸡，用。哇，这个酱好香哦，它好吃，而且这个鸡肉非常好吃。看客家小炒。嗯，你先看它吉酱高丽菜，嗯，重点是它的吉酱，那高丽菜就是新鲜然后好吃的，基本上它的吉酱是很好吃的，有跟吉酱有关的都可以点。它虾球的皮呀、啊、吼，跟一般的不一样，它那个皮有点像是炸年糕外面会裹的那种粉，可是吃起来很好吃，然后它虾子里面很足，我觉得这个必点哎、欸，蛮好吃，真的蛮好吃的。由于有它的关系啊，我非常难讲到底好不好吃，就是很好吃啊。试试看这个，刚刚用那个汤里面的排骨，软硬适中，不会太过烂，不会太过硬，还不错。然后对对对。煮水也没有那种特别硬硬的地方，它处理得很好，然后汤不会太咸，还不错。它这些口味不会味道很重，就是有一些客家菜是非常非常咸，它是一个很精致像小馆一样的那种客家菜，是精致客家小菜，比我吃的很多鸡煮的超多的好吃很多，推荐推荐。你们都记得预约，我现在人开始多起来了。呢还有饭后甜点，这太爽了！吃完就逛一下街，无法的。还有水果，还有富雷茶。你想吃火龙果？嗯。很雷茶，雷不雷？在这个客家庄之间游走，可是这是我第一次喝，哎，喝看什么味道。祝大家雷茶雷不雷？不会，这个很好喝，它的那个茶香啊，很香，然后属于那种有茶香，但是不会苦，然后里面可以闻得到，也喝得到一些芝麻的味道这样子。那它做成冰的，对，哎，有点微甜，蛮不错的。哦，所以冰的不会冰的，对不对？我喝看。我等一下要。
我觉得超好喝，这很像在喝那个什么米德，那个米德，然后很香的茶味啊。如果你不喜欢这种味道的话，我跟你讲，还有个办法，用闻的就好了。这是我喝过最好喝的擂茶，因为它冰的，我有冰我就给过。那如果你怕人多的话，我就上来这边比较宽敞，真的可以先上来。哎，我们吃饱了出来逛逛，然后呢，我觉得今天这一家非常好，我给他90分，好，然后其他10分就留给他自己进步啊，我不知道会有什么惊喜，但是呢，他好吃的东西，我觉得推荐就是他那个冷泉油鸡，他那个鸡酱真的非常好吃，或者是我吃过数一数二好吃的。然后呢，他后只要跟那个鸡酱有关系，像跟高丽菜是蛮有特色的，然后我觉得他每一样东西都很推荐去点，那就是油鸡。不用讲了，就是一定要点的。然后最后呢，它附赠的那个擂茶，我也是觉得特别好喝，然后很冰，我很喜欢喝冰的。然后还有它后面啊，一直上，而你以为吃完了，然后其实它有给你甜点水果来的时候，用餐感受非常非常的好。那总共我今天吃下来是1990，有7-8个菜，非常的多。然后我们吃的很饱很饱这样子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边真的是划算、便宜、好吃，我推荐大家一定要来吃。这个哦，你喜欢这个帽子吗？好了，我们出来逛这个老街，然后这边有一些古玩店啊，小朋友哇，每个各买一只。哇，看到这个客家菜包超想吃，哇，这看起来好好吃哦。那我猜这边就是他们最集中的地方，十字路口。哇塞！超多蜜蜂的，蜂蜜柠檬买三送一。这个老街啊，吼，他卖很多那种米制品啊，这种糖黑糖糕啊，然后擂茶啊，还有一些麻薯这一类的东西，真的是非常的多。这边不知道在排什么队耶，卖什么咸猪肉、红糟鸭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要不要排呢？基本上你就可以随便逛逛了。我自己认为呢，这边有点像台版的那种京都啊，还是神户啊，那种古宅啊、洋楼的感觉。然后每一个大街小巷呢，都可以逛逛走走。特别是一些你不知道他到底要去哪边的小巷子，你都给他走走看，里面都会有一些惊喜哦。像这边就有一间喝茶的店。但是因为我们刚刚吃饱喝足了，没有想要再喝茶，所以就继续逛逛了。这边其实很多巷弄都是很有意思。那这边有一个水井呢，可以让小孩在这边压压水，但是呢，这个水超脏的，摸了就知道，你看那个水是黄黄的，所以压一压就好了，不要再摸水了。像这个庙啊、古宅啊，他的巷子啊，都给他走走看，都还蛮有意思的。从这个地方穿出去就是那个庙了。啊，小朋友太吵了，买个冰吧。只剩下巧克力跟布丁了。巧克力。好，还有多多。还有什么？选一下哦。这玉米冰好久没看到。来看看巧克力。谁先做好吃的人？来，谁先看我这里的人？来，谁的最好吃？大家都觉得自己的最好吃哦，很京都风哦。啊，这条路人最多，东拍拍，西拍拍，不错哦。桶干，你吃咳嗽的桶干饼哦。吃咳嗽的，又买一个。怎么样？好吃？没有那种苦涩味。哦，那来一个哦。买了一个桶干饼，这个是200块，然后可以要冷冻，然后可以泡茶，可以直接吃。然后治你的咳嗽什么的，然后还不错，回家来试试看。这间人好多哦，不知道什么，人声鼎沸。老店客家菜看起来很好吃，红糟在这边好像也是非常的出名。小小的菜包，我说不能吃太多，买一个小小来试试看。来一个原味的跟一个艾草的，好了，一个原味跟一个艾草的，好。我买了两个小的，看起来很好吃，摸起来热热的。试试刚刚那个菜包，这是缩小版的，我觉得很香，这菜包里面很香。其实这个每一家都做的不太一样，然后又各有各的特色，所以如果有看到，多试试看，就会有不同的特色了。
那行。好，等一下，我这超阿贵口味的，哇，这个好好吃哦，我最喜欢吃超阿贵的口味，这一间的好吃哦，小小颗，如果看到就买一个吧，5块而已。这一家人声鼎沸哦，看一下是什么，米其林美酒，我们等一下来拍拍看好了，试喝看看，试喝看看。喝喝看，香柚美酒。怎么样？酸。汉培美酒。感受一下它的回韵吧。嗯，也还不错。还不错。蜜桃美酒，米其林款的。好呢。真的有蜜桃的味道哎。这么赞。嗯。这个最推，对，通常款。其实我最喜欢第一个跟第三个。哦，我们买一瓶吧。好啊，好，是300ml一瓶，150的，然后大瓶的是700ml一瓶，580。它大的有2瓶，1000的优惠，它小的是6瓶，1400的优惠。耶耶，看起来蛮可爱的哦。那些豆花弄这个摊子看起来蛮漂亮的。哦，饱了不行了，但看起来超好吃的。我靠，我这边蛮多擂茶店的，其实如果你会热啊，就走进去，价格都还蛮便宜的。这又是啥？炸菠菜，看一下，炸菠菜。那我看一点嘞。我摄影技术很烂嘞，我尽力，我尽力。好啊。对，我帮你加特效，我只有这一招啊。其实这里还蛮好逛的哦。哎，想说找了老半天，怎么人不见了？原来在这边。我在这吃冰。嗯，他们刚刚背着我，然后去买了一个看起来很好吃的豆花摊子，有炭烧的香味。炭烧香味，有没有炭极的味道啊？你试试看喽。好，逛完老街之后呢，我们就到我们下一个行程——秘境山林吃披萨。刚好也是在北埔啊，但是它还是离这个北埔老街有点远。然后它里面有一个黑森林，可以让你在里面野餐，真是超棒的。由于片长的关系，就让它在下一集跟大家见面喽。